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来收看今仔日的节目吼。来，咱这个系列讲人生的百宝箱吼，啊，到底呢，咱今日对箱啊要提出什么物件来呢？今日要甲大家做来分享的，就是咧讲到讲吼，咱人活在这个世间，的确有影真侪困难，但是什么是你最大的支持？当然是家庭，当然是家庭。所以今日要来讲，你若要有一个快乐的生活。你做人活在世间，就是要快乐嘛。啊，你若要幸福、要快乐，你就是要有一个健康的家庭，爱一个快乐的家庭。哎，观众朋友讲，哈，讲这哦，我也未错，也未记，啊，我今日转台吼。哎，我讲的家庭，当然是包括你若有结婚的人，你家己的家庭；若无结婚的人，当然包括你原来的家庭嘛。你无结婚，你无娶某，你无结婚，难道你就无爸爸妈妈？一定有嘛，吼、哦。那每一个人拢有家庭。都有人讲哟，报告老师啊，我是孤儿。哎、欸，你孤儿大猫孤儿院啊，你嘛是有你大汉做伙这个成长的一群足关心你的人，迄嘛是一种家庭。家庭唔是讲孤单共一间厝的吼，迄唔是叫做家庭嘞。家庭的意思就是讲，你成长过程中间一直在陪伴你、影响你，啊，跟你做伙成长的。所以人讲教会嘛是一个大家庭的，对啦吼。所以无论如何啦。你一定要找出说到底对你的影响上最大的是什么样的家庭，是你现在这个家庭，还是你以前的这个家庭，这个都要来探讨。这个心理学家呢，他有研究，他研究说一个人会快乐不快乐，这跟他原本的家庭叫做原生家庭，原生家庭有很密切的关系呢。为什么？如果你原生家庭来塑造你的人格无健康，安尼就算你大汉了，你有钱有势，啊你啊娶某娶了水，吼、哦，嫁人嫁了赞，吼、哦，拢无卡做，拢无卡做，因为你无一个健康的一个人格，所以虽然别人会快乐的这个条件你拢有，但是结果你家己却也是袂快乐，吼、哦，所以这就是咱来思考一个足重要一个话题啊，因为家庭对一个人的影响是这尼啊大。所以呢，不是对一个健康的家庭出来的这款的人，他后来那种的不快乐，连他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家庭对一个人影响多大呢？咱先去看一个青少年，人家专家在说，我看一个青少年走路的姿势，我大概就知道说这个人的家庭大概是怎样。你说哎呦，比算命更厉害，他有影、欸、但是各位观众，你若认真详细，你去观察，真正是安尼。你若讲今仔日是一个家庭足有温暖、足有安全感的一个囡仔，伊基本上吼，伊个规个身体吼，伊个心灵足轻松、足自在。所以呢，伊个身体吼也足自在，袂安尼硬硬安尼啦。啊，你若看一个家庭，你若讲伊个囡仔比较较互人安尼解压抑啦吼，甚讲无互伊内面的这个真实的情绪、个性可以出来。这个囡仔足自然呢，足自然呢，伊的手脚也僵硬。为什么？因为伊的心常常拢有压力。哎，一个人行路，你讲行路姿势就好啦，吼、哦。那我行路安尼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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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当然看心情，你看伊的状态嘛，对不？我惊我若中乐透，我行路我可能我用跳的啊，对不？我行路姿势足轻松的嘛。啊，我若惊用倒回啊，我行路一定是安尼啊，对不？啊，就是安尼啊！所以你若看足些身体，即精神病患者，你看咧走路就是安尼，肩胛头往安尼，吼、哦，啊，走路足无自信，头咧咧，啊，未说讲他想要扣黄金安尼，吼、哦，迄走路做是足无自在。啊，你反倒等下讲，你唔捌看一个董事长走路是安尼，吼、哦，各位同事，我们要尾牙了，吼，祝大家中大奖，你什么物件啊？无可能嘛！啊，你讲，哎，我来走路的姿势，迄嘛甲一人心理有关的啊，无讲你都唔捌啦，吼、哦。有这样密切的关系，所以现在来咱所有囡仔的人，你去看你的囡仔，你看你的囡仔，你若讲平平三岁，嘿，阮囝走比人较紧，比人较悬，哎，你这个囡仔就是讲，伊基本上伊的心态比较较健康。你讲是有影无影？讲敢那真的咧？我用一个足简单的例啦，我们原住民朋友来举手，啊，我叫原住民朋友来举手，来讲有啊，对不？啊，原住民朋友，哇，哎，你看大家吼，那咧攀岩，敢那袂输高山那咧爬壁同款啊？那爬树啊，足简单的啊！为什么？你讲爱住在山顶啊？这一个部分的原因，还有另外一个部分的原因，个性。因为阮厝边的朋友个性都豪迈，
开朗吼，什么就干杯哦，啉落去吼呢？哎，伊做什么代志哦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不要太紧张啊！哦，伊的心情都是真容易放松，所以呢，因真容易放松的平常时啊，伊无感觉讲压力真啊重。啊，那现代人你个看，咱咧坐办公室的人来，同事甲你捏一下，吼、哦，小可叫你紧甲你捏，啊，哦，爱白叫不？是安怎？紧拢足硬的啊！筋拢足安尼，上面欠缺运动，但是一个一个足重要的原因，压力、业绩的压力，吼、哦，咱主管的压力，所以咱规个人感觉讲，定定拢感觉真忝。啊，为什么人即马讲运动俱乐部啦、SPA 啦，想怎啊那会才赚钱？因为想无用啊嘛，我压力真大嘛，我下班了想要来浸一个温泉嘛，我着自然足想要哦 SPA 来转一下嘛吼。咱原住民的朋友，伊无需要，为什么无需要？伊都无遮大压力嘛。所以足自然的，因为伊的心情24小时大概拢是足轻松的啦。所以你看伊咧行路的姿势吼，上帝创造咱人本来就是应该足柔嫩的，吼、哦，脚甲手咱叫做协调，真协调啦。哦，所以自然一个人来协调，伊运动就好。所以你看咱若讲伊咱来讲球啦，还是讲哦拍篮球啦，足侪些运动选手你也看，足侪拢原住民的朋友。伫美国嘛同款啊，美国遐黑人嘛是同款，遐都是因为原住民啊。像这黑人比较较好跳，像这黑人运动都比较较好，这种跟个性有关系，因看开会开，哦，无遮侪钱无要紧，咱厝咧大个环境，唔是讲像人遮好，无要紧，迄种物件因的民族性，伊天性，伊放开会开。哦，所以我即马你讲到等下讲我的主题，讲家庭，你即马你来注意看，你看你的囡啊，你看即马都市的囡啊，有当下去公园，生一个溜滑梯就甲你拔落来，啊。底下荡秋千也给你拔下来，这是什么？协调性不好嘛，协调性不好嘛，哦，这我来讲足简单的啦，你也唔免讲带去什么吼，来我一千两千吼，你给他做一个测验，唔免唔免，简单啦。你哦，带你囡仔去讲球，哦，你叫他提起球棒，哦，叫他提起球棒，你给他带去什么打击练习场有无？好、哦、来，你安尼球轻轻那个弹落去吼，也拢拍未到，安尼拢都打不到，安尼。你讲迄运动细胞有一部分，但是也过一个可能性，就是讲这个囡仔伊并唔是常常受到温暖鼓励，所以呢，伊本身无形中迄个无感觉的，无形中这个囡仔成长的过程的中间，伊的这个肌肉吼，伊、哦、的身体伊这个肌肉吼，伊无法度放松，伊无法度放松形成一个效果，协调性歹，协调性不好，哦，协调性不好。我今麦讲些讲足实际，因为我四个囡仔。我咧想说下呢，阿伯想介少，因为较少红妈，阿伯想介少，一个月迄个哦，协调性想介好，哦，伊人讲你咧讲球，你看迄国小一年个了，迄球来拢讲会到呢，啊，你看伊咧投球吼，哇、哦，迄规个身体足放松诶，你就会感觉讲，人家教练来讲话说，哦，你这囡仔协调性啦吼、哦，真好。你讲因哥哥，因哥哥汉超比较好，迄、那个骨架啊，身体啊，迄骨啊，啊，规个身体安尼吼，真臃肿，真臃肿哦，但是吼、哦。迄、那个敏捷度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反应都无伊个好。啊，我家己自从我接触这个理论了，我家己来反省，就是讲，有影，因为哥哥吼压力较大，我也较要求。啊，你是哥哥啊，安怎安怎安怎？啊，这弟弟就特色，咱咧真快乐，真快乐，拢无伊个代志安尼啦，吼、哦。一自然，伊就真容易放松。伊若放松的时候，伊协调性好。接球来，我看会到，我球伫遮，我起来讲，我就讲会到，吼、哦。啊！你又讲球，我本身你卖讲囡仔连我都袂样，好不好？那较简单，羽毛球，吼、哦，羽毛球，你摕起羽毛球拍，吼、哦，伊拿球放在遮，咱足简单的一个练习，发球练习，吼、哦，其实咱即马是咧上上运动课了，好来，羽毛球放在遮，吼、哦，咱球拍举咧，我来发球，安尼，安尼，讲袂着，真正讲袂着，吼、哦，安尼，讲袂着，诶，打不到，吼、哦，啊，咱来球发过，丢一拍，诶、欸，奇怪，啊，球伫遮又要拍遮。我现在解释就是在讲，这是家庭。你一个家庭，爸母无用要求你要考90分、100分，你无用中的要求你要乖，你要安怎，你要安怎。你无用中你常常这要求，基本上其实弄好一个囡仔也紧张。当一个囡仔自细汉到大汉，当其两年、三年，拢是活在种紧张的气氛里面。再来加上恁爸母当时啊，因为生活压力大，两个人个性无啥共款，熬冤家。这个囡仔常常听到种冤家的声音的时候，无形中也紧张，也紧绷，吼、哦。安尼紧张落去的时候，也规身躯的这个肌肉，吼、哦，身体协调性会变歹，会变歹。
变成讲目睭、甲手、甲脚协调性，规拢变全变歹去啊！吼，所以我即摆就要证明这个理论。我只是讲，你若唔知影讲我的囡仔压力有大无，你用这个角度你来甲看，会当做一个参考啦，吼、哦，做参考啦，吼、哦。我唔是医生，但是我感觉讲这是真要紧做参考，就是讲你来看讲，做我的囡仔的人，我对于平常时的这个肢体，吼、哦。你做一个运动啊，做一个任何一个动作，甚至讲我今日牙低安尼硬菜安尼，迄、那个协调性有好无？啊，是讲奇怪，那感觉伊肢体拢足僵硬的安尼吼，迄就是代表讲伊常常拢有感觉压力。因为原本上帝创造咱人，应该天生自然，咱是放松，咱是无紧张，咱这筋是会灵灵。吼、哦，迄边讲小可安尼叮当一年了啊，爱别叫无袂。那讲一个健康的人。照理来讲，伊的身体、伊的心灵，然后协调的时阵，伊表现出来是非常有信心，是非常自然。伊要做运动也好，伊要画图也好，伊要问的、伊要舞的，伊拢有法度。因为人生相对做人本来就是爱将快乐才对。所以呢，发生这个故障，发生这个问题，这其实就是一个记号，就是讲代表你这个囡仔，哦，你和伊的空间可能无啥有够。啊，我用这些时间咧讲，这就是讲咱家己咧。可能咱家己嘛是对一个比较压抑的家庭，吼、哦，父母呢，未讲安尼真接纳咱的情绪。比如讲有一件代志咧生气，我记得我细汉嘛是安尼，啊，有一个代志咧生气，爸爸妈妈讲你气什么气？你即马是咧气安怎？咱未当生气，伫咱的文化，你未当生气，这是一种压抑。我明明都是咧生气，父母讲你咧气啥？啊，咱囡仔嘛，啊，我未当气，啊，原来我未当气，啊，囡仔人有依无随你点点，啊，原来我未当讲。吼、哦，最近一个朋友讲，你爸母对你影响上介大是啥物？伊讲，我妈妈吼，影响我上介大就是讲，一定定甲我讲厝诶，讲你卖讲话啦，你卖讲话较袂出代志啦，这是较文雅诶讲法啦，哈、啊。那一般较粗鲁讲，你卖讲话，人袂甲你当作你野狗啦，啊，这个就是咧讲，你卖讲话嘛，卖讲话嘛，过来了，这你囡仔讲，我卖讲话，我拢卖讲话，这是影响。吼、哦，爸母无影响，一直咧甲人影响，咱拢比较较受到压抑啦。咱无法度讲真偷棒真主人安尼，这都是咱的背景。亲爱朋友，咱对这种家庭出来，咱阁变做这种父母，咱要哪快乐？咱未快乐啊！咱的囡仔敢未快乐？咱的囡仔未快乐啊！咱的囡仔未快乐，咱敢未快乐？啊，有无？吼、哦，你的囡仔未快乐，你也快乐，你未快乐，对不？你也感觉讲我做甲要死去，结果哪是安尼？你的囡仔快乐，你才会快乐。所以讲，人活的世间要快乐，家庭嘛，家庭嘛，两个家庭你爱处理嘛。一个原生家庭，一个你即马新组成的家庭。啊，若观众朋友，你若讲我即马无新的家庭，我家己一个人咧，啊，你就是去面对你的原生家庭。这个问题呐，解决你人生解决了。休困一下，等下了继续收看老三的直播。欢迎回来到三个节目吼，今日咧讲讲爱管理家庭吼，所以你看，你看阮家管理了偌好势，对不？要食啥有啥物？要啉茶有通啉咩？哦，要食有通食，这厝遮尼遐阔，吼啊清清气气，当然啦，这嘛是管理啦。但是另外一种管理也佫较困难，就是要管理迄个家庭的气氛，迄、那个家庭内面人甲人迄个关系。哦，所以我咧讲，两个家庭，一个是如果你若结婚的人。你家己成立的家庭，一个是咱若无结婚的人，哦，上帝发咱的迄个家庭，那叫做原生家庭，哦，咱原来迄个家庭，迄拢真重要，哦，这拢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所以，一个人若无健康的家庭，伊无可能会快乐，因为家庭带予一个人真侪伤害。所以，你若是有结婚的人，你也建立你好的家庭；但是，无论有结婚无结婚的人，咱基本上。咱就是拢要先去面对咱原来的家庭，因为你即卖个性、你的脾气、足侪物件，拢甲你原本的家庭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嘛。啊，如果你原本的家庭，伊就是一个父母无啥会表达家己意见，啥物代志拢讲好好好，无要紧、无要紧、无要紧。你原本的家庭是一个唔敢讲出真正的感受、真正的想法的家庭。
难免你的婚姻的中间，你的工作上，你嘛是这款人。所以你那社会上变作有足些团体吼，伊即马就是咧帮助咱，要安怎走出咱原本这个原生的家庭，下趟呢用一个更加健康的方式。哦，那唔只唔是讲对的方式哦，家庭无啥物叫做对，啥物叫做唔对啦，啥物好，啥物歹，唔是安尼啦。咱咧讲是咧讲吼，用一个比较对咱较健康的方式。所以你要回想，我以前对我家庭学到的东西是不是相对健康的、哦、这个观念其实很容易了解啦、哦、咱比如说吃东西的习惯就好了、哦、有人吃东西的习惯，他的原生的家庭哇本来就吃咸，吃到大家都胃溃疡、哦、吃到大家都胃溃疡，吃到胃都会发炎，但是这个习惯都吃咸、哦、这可能是一个不好的健康的习惯，你要改变。你讲虾米好食无？好食麻辣锅赞的啦，吼、哦！但是你食了过头，对咱的身体伤过熟悉啊，吼、哦！对咱伤害，爱改变。哦，所以嘛，啊，咱即马结婚了，啊，咱学习，啊，咱盐卖更加济，哦，咱们什么物件拢油更加济，啊，烧盐嘛，烧油嘛，啊，就较健康啊嘛，哦，啊，同款啊，我记这个的意思就是讲，你伫你原生的家庭，因为处理情绪的方式。可能嘛是讲，我那是无啥健康啦，哦。但是你即马都要学习吧，你要去愿意去面对啊。我以前我家吃的太咸，我即马卖食啊咸。啊，我即马在讲的是另外一个角度。啊，以前阮家的人可能拢脾气不好，我可能脾气来改。啊，可能阮家的人以前讲话拢真直接，拢无考虑一刀就流落去的。我即马可能要学习。啊，我要回顾我的原生家庭嘛，我看我的家庭是安怎。啊，为好的当然不准嘛。啊，有比较较无健康诶，咱为着健康诶因果，是不是咱改变？哦，以前我有啥意见唔敢讲，啊，即马我遮侪岁啊，是不是我应该改变？是不是我应该做一个突破？哦，以前我诶家庭，可能是大家斗阵诶时无啥会讲心内话，啊，即马我遮大啦，是不是我会当开始来做一个改变？你安尼唔只会开始愈来愈快乐啊，对不？啊，无拢照以前诶步愈行愈行愈行。根本就对咱都无好，恁阿人一直去教伊啦，我们先去行落去嘛。好、哦，我就想起教讲，阮教的一个青年，伊有一日甲表达讲吼，伊足唔慢讲吼，将伊伫教会学到的物件应用伫伊的家庭。伊讲因的家庭内面平常时啊，较无咧表达这个感情吼，结果伊抓一个机会，就是伫伊老爸咧过生日的时候。有几日啦吼，拄啊，因老爸要过超60岁吼，这当然是大日就对啦吼。哇，伊就邀请因家的兄弟姊妹，大家讲咱家族来聚餐。伊将伊教伊学到物件应用伫内底，安那应用呢？印一张停书单，吼、哦。你那伫教会人，你就知。咱主日崇拜，迄、那个周报都是一个停书单嘛吼。啊，咱若讲参加人啊，啥物？教会里面的活动啦吼，仪式啦吼，弄成程序单。伊做一张停书单，内底大概当唱歌，吼、哦，啊歌啦无一定要有教会歌，因为你可能你到人要未信主嘛吼。但是你也当唱一歌比较较好个啊，用感恩的心啊，对不？明天会更好啦，对不？啊，唱一歌这种较正面的歌嘛吼、哦。啊，即马足侪人找嘛，卡拉 OK 设备，专家大家做伙唱一个歌咧，真好。先唱歌了后，安排讲爸爸讲话，哦，爸爸讲话了，安排妈妈讲话，我、哦、安排哥哥讲话，啊，再新妇哦，大家安尼来讲话，哎，伊在改变伊个家庭的文化，有在改变，他有在经营他的家庭嘛，啊，这种物件观念对对来，考无教，课本无教，这是教会学的，啊，一直教会学的。哎，怎啊提起应用？结果安尼了，引导一些哥哥啦吼，拢甲回应讲，哎，办了真好，哦，安尼办了真好。伊讲因为以前我的原生家庭，我爸爸妈妈，我规个家庭，我以前的文化，无啥会样表达，无啥会讲当面讲啊，感谢你，哦，无啥会讲啊，爸爸真的是辛苦你了，吼、哦，爸爸呢真正足感谢你，啊，你安尼真辛苦，安尼，咱真少讲这种话，啊。咱那里讲话拢冤家啦，哦，啊，拢挑毛病啦，咱就无老比较安尼嘛，哦。但即马伊学习，结果伊就讲，当我原生家庭会快乐时，我较无压力啊。因为我若想到爸爸妈妈，如果我早恋安尼伫了，唔是。我想到爸爸妈妈的时阵，我会感觉讲，
我会当甲伊支持。哦，做家庭无正做伊负担，他才会快乐嘛。家庭若是你的负担，你变啊快乐会起来。我讲老爸会跋，哈、哦，还是讲我是老母会跋，我是老爸爱啉酒，哈、哦，这问题，咱做囡仔，你要怎么面对你的原生家庭？上帝讲，是不是上帝给你一个机会，你会当去帮助因，你去支持因，走出这个以前家庭关系里面一些比较较无健康的习惯，你要安怎给伊支持？如果你有这个能力，帮助你的父母，帮助你的原生的家庭，会当用这种新的方式开始在帮这个亲密关系，你一定是比以前更加快乐嘛。因为以前你若想到老爸想到老母，你就啊忧头到面，讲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哦好累哦。以前想到就安尼尔，即马唔是啊，即马想到就讲哦感谢主，啊我爸爸即马已经改变真济啊，啊我妈妈改变真济啊，这就是咱的快乐对家来啊。所以你讲人活的时间要快乐，你变哪快乐？就是你要先对关心你的家庭，爱先开始，对你的原生家庭，你要来改改变，你无法度改变，至少你卖去受人的影响。然后你家己来经营你家己的家庭，哦、好啦，这部时间呢就到这啦，祝大家幸福快乐，哈、哦，好啦，阿老三啊，骑车就是要骑车啦，哈、哦，哎，今日后几集吼，爱继续来收看老三的节目，嘿，拜拜。欢迎收看老三念歌词，哇，到这个单元吼，今日又个是接歌的时间吼，要接两条歌，啊，多两条咱等下再讲。先介绍今日咱的阿凯老师一段 keyboard， 耶，啊，今日咱大家请熟悉龙凯老师，今日是拍鼓，呜呼 ，yeah yeah yeah， 哦，啊，今日要接什么歌嘞？吼，今日呢，老三呢准备。两地歌吼，应该照你讲，大家拢加减呢，拢正熟。因为头一条歌叫做《河边春梦》，《河边春梦》啊，这老歌老歌，大家拢真了解，大家拢正熟悉吼。总是老三念歌是当然有老三的念法哈，有老三的唱法吼。啊，这条歌大家想想了，哇、哦，这条歌听起来真好听，但是其实也是表达着这种河边春梦啊，梦咱都知，梦都敢那讲真无实在，人生敢那亲像咧一场的梦，伫河边咧行。两种情形啊，一种心情有够好，精神揣咧身躯边吼，精神压坐坐伫遮，啊咧看夜景。第二种好比就是要想要跳落去，心情真郁准吼。两种啊，真极端的一个对比吼。啊，老三要来接的是多一条歌呢，要来接摇花祝福满满。也就是咧讲吼，咱人看到上帝所创造一个这么美丽的一个世界吼，实在讲任何的烦恼吼，应该拢爱较。但现实吼，无真正那个跳落去啦嘿。虽然你所爱的人无伫身躯边，无要紧，上帝佫另外传一个予你。啊，你讲啊，这个结婚啊，袂当佫另外传吼，啊，你嘛无要紧，咱祈祷，唔望伊会回头。啊，你讲伊若唔回头，无要紧，伊若无回头，圣经讲，那上帝退去的，伊就用家己呢来代替。那无人通挖苦，咱来靠上帝。天无绝人之路，上帝绝对袂放你一个人孤单。所以呢，来这两地歌甲斗做伙吼，唔知啥物款的滋味，但是爱记你吼，对你的河边春梦，爱绝对耶和华祝福满满，安尼你的人生呢才会快乐。可能第二首歌大家较无熟，但是依然好听的一首歌，同款的风景，同款的大自然，无同款的角度，无同款的心情。好嘞，下面咱就。准备来欣赏这两段好听的歌曲。何必春风刮怎样阮孤单，抬头一地看，幸福人作伴，想起伊对我。
在是相偎，到底是安怎？不知阮心肝，田中的白灵诗，无欠缺什么。山顶的白合花，春天现香味，总是转冷的上帝，每一相思真福气，好地像花月结实，献出疼痛的滚滴。野花就红花花，亲像海边土沙，阮的慈爱直到万世代。我要举手敬拜伊，出欢喜的歌声，好了亲像伊命永无散。野花就红花花，亲像海边土沙，阮的慈爱直到万世代。我要举手敬拜伊，出欢喜的歌声，好了亲像伊命永无散，好了亲像伊的命永无散。好了亲像伊的命永无散。